今天的必胜客实现龙虾和鸡翅双吃啊，朋友们！我应该是吃了这个数啊。没事，别来吃必胜客。Hello， 我是桃。都2024年了，终于在差评和过气流量的这个氛围之下，吃上了必胜客自助。其实前2年就想吃了，但是一直没有赶上，就很可惜。不过它相比于前2年，这个菜单并没有发生很大的变化。但是今年据说有小龙虾畅吃，价格相对于前2年，它从168涨到了178。我觉得对于一个快餐自助来说，这个价格并不能说很便宜。所以今天我主打就是一个滚菜单。那至于它到底是不是像网传的那么差劲，我个人还是非常期待的啊！我忍不了了，快和我一起去看看吧。这是他们家今年的一个菜单，4种披萨，经典限量的惠灵顿，还有其他的3种牛排。饮品今天不一定能全喝到啊，尽量，甚至还有咖啡，4种面和饭。据说必胜客家的甜品都还是一直保持品质在线的。汤和沙拉11种小食，特别是这个鸡翅，我还是蛮想吃的啊。然后这个马小也是在这里面，90分钟以后你就截止点单了，但是你可以一直吃下去，所以就先取一部分，我等会儿把剩下的点上就行了。牛排2种，披萨各来1片，6种饮品，1份肉酱面，甜品先全点上，1个沙拉1个汤，小吃先点了7种，这个香香鸡和鸡翼先点了2份。它这个活动是仅限25号到29号几天的，一年就这么几天呀，各位。然后这个活动是一定要先预约了名额才能来参加的。这次多亏了牛牛小伙伴，哎，我才有机会今年正式的加入这个必胜客自助计划。它这边披萨是可以选择厚底和薄底的，然后我2个都想尝一下。一开始我看错了，上面这里都是柠檬茶，然后我把下面的奶茶也都给点上了。下单完毕，坐等开始。这上了第1份菜，哐就给我先来个主食，这是番茄肉酱面，感觉品质还是在线的，面也煮得很软，然后也是现做热热的。这是奶油鸡蓉蘑菇汤，奶味没有特别足吧感觉。这是香香鸡，它的味道已经很接近于那个激光香香鸡了，我个人很喜欢他们家的口味。那个激光香香鸡还挺贵的，在这爽吃。来尝尝这个椒盐味的。2份香香鸡还可以，这就是它的马小。这个狠人点了10份马小，我点了1份，11份，这桌子都放不下，我感觉。今天就把它当成我们要走上来。小子，放一点吃的话，今天没有想到在必胜客实现了龙虾自由，香草凤尾虾。它就是一个开背的虾仁，然后裹了一些面糊一起炸的，还行吧，没有说特别惊艳。这边的饮料已经堆起来了。今天主打做一个水牛。酥炸鱿鱼须，它面衣不厚，而且鱿鱼比较弹嫩一个。但说实话，这个酱我感觉跟它不是很搭，配甜辣酱可能会更好吃一点。这是一个滋香羊肉披萨，我是它做的薄底的。说实话，薄底披萨适合你让你吃的多一点，但是我个人不是很喜欢薄底披萨的口感，我个人觉得披萨还是得厚底最经典。这个是炙烤肥牛，我还以为是一道菜呢，就是它是一个面包，上面撒了点烤肥牛加芝士。它这个面包倒是很轻盈，外壳也比较酥脆，不是那种很硬很扎实的。还是想尝一下，它这是波浪薯条。外壳炸的不够酥脆，然后它的内里不是特别柔滑的那种，有点偏硬的那种，一般吧，不必要点。哎，这薯条急死人了，应该多吃别的，但这冷的不好吃。今天牛牛就是无情的剥虾工具人。这是菲力牛排，感觉这个质感看上去就不咋地，一看就应该是和牛合成牛排。昨天我去吃了个70几块钱的那个牛排自助，看上去都比这个真一点。怎么说呢？超市里打折5块钱1块我都不会买的那种感觉。这个质感只能说太差了，太假了，别吃，真难吃。这个就是传说中限量1份的惠灵顿牛排，它应该是长这个样子的。那这个我们就直接上手吧，不用倒茶了，本身就是粗人。一进去就是一个很浓郁的那个黑椒蘑菇酱的味道。它这个肉质说实话是比菲力肯定要好一点的，毕竟那个合成太严重了。这个起码能吃出来应该是原切，但是应该是腌过那种料理牛排的那种感觉，就是还是很嫩，有点过于松散了。整体来说它不是一个非常好的惠灵顿，但是呢，相比于那份菲力来说，它还是比较合格的。牛牛人也太好了，给我剥了4份，直接就是一个爽吃。今天的幸福感是牛牛给的。说实话，真的是它是好吃的，但是你有一种不是你亲自花了力气剥的，就感觉就不珍惜的那种感觉。对不起。
真是太罪恶了。但是怎么说来着？痛并快乐着，痛在牛牛身，快乐在我身。不得不说，它这个虾的品质还是非常在线的，个头真的很大，然后个个都是这种。这是我期待的炙烤鸡翅。它就是有点甜口的那种烧烤酱。以前我在小学的时候可喜欢吃方约翰他们家的烤鸡翅了，当时好像是29块钱4个，都舍不得点。我忽然发现我点的第1轮菜单都已经吃完了，然后我第2轮就直接把它剩下来我没有点的真的全都点了一遍，然后除了藤枝、雪糕黑天使还有个美式黑咖没点，其他的全都点过一遍了。加了一个招牌肋眼、炭烤风味牛排、照烧鸡肉炒饭、奶油芝士鸡肉培根意面、那不勒斯肉丸意面、奶香芝士菌菇、3只不同的芝士塔、牛肉罗宋汤、美式经典土豆沙拉，然后我还另外再加了2份那个鸡翅，因为真的挺好吃的。剩下的我都吃过以后再考虑第3轮要不要再加别的东西。然后趁我现在等第2轮菜的时间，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剥虾最快。先把它的头去掉，然后把前2节背节去掉，然后再用巧劲儿给它一拽就好啦。刚刚因为把牛牛的辛苦成果都抢走了，实在是于心不忍，看它太可怜了，也给它再剥2个。这里其实是7份的虾仁啊，我给光速剥完了，来吃吧。这是新的那个肉丸意面，是培根炒饭。这是奶油芝士培根鸡肉意面，这看着还可以啊。然后加点了4个鸡翅也到了，这个要趁热吃，所以先吃鸡翅啊。番茄牛肉罗宋汤，这个一看就是粉冲出来的味道，感觉一般。这是盐酥鸡，应该是非常普通的品种，但是为了滚开再把它尝一遍。就正常的好吃的盐酥鸡，就是半成品自己回家炸一炸也是这个味道。先来尝尝这个番茄肉丸意面，感觉还是第1份那个番茄肉酱面好吃。这个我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一个什么卡曼橘风味的饮料，但是我已经分不清各种饮料的名字，随便喝吧。是不是冰块加多了一股淡水的味道？像我们家所有的饮料，不管是奶茶还是柠檬茶，味道都是那种冲水的那种很淡的味儿，其实不是很好喝。来尝一下这个炒饭，颜色还行，但感觉这个质感不行啊。因为它是照烧炒饭，所以一进口就是很浓的一个照烧酱的味道。但这个米的质感是真的不行，品种应该就是不太好那种了。它还炒得特别黏，特别湿。这个炒饭别点。把这个饭分为2盘，1盘拌奶油蘑菇面，1盘拌这个罗宋汤。奶油照烧鸡肉饭啊，拯救不了它。加我们的这个罗宋汤，属实是中西结合了。有一种很复合的怪味。它这边快到截止点单时间了，然后我下了第3波，加了2块肋眼，2块超级至尊披萨，还有刚没点过的阳光晨晨雪糕黑天使1份经典意式肉酱面，再加了2份鸡肉蘑菇汤，然后把甜品都又加了1份，然后其中这个流心提拉米苏据说是很好评的，所以又加了2份，雪糕又加了4份，小时加了1份炙烤肥牛，1份椒盐香香鸡，1份孜然香香鸡，再加了2只凤尾虾，1份酥炸鱿鱼，小龙虾刚刚已经点了4份哦，我再加2份吧。然后我这个鸡翅又加了16份，因为我想凑一个40只的这个数量，因为前面吃了8只，然后再加16份32只，正好是40只。标题党，这是他刚补上第1轮漏的这个超级至尊的厚底，感觉确实就没有我平时单点那么好吃，是为什么？这哥们儿已经夹不住了啊！这是我3次吃下来的2张水单，就快赶上我上半身长了啊！这个是抹茶雪域蛋糕，它其实上是一个冰淇淋蛋糕，所以说这边稍微放了一会儿都开始化了，赶紧吃它。啊，果然好好吃！我本身就很爱吃抹茶。草莓云朵空气慕斯，就是吃到后面会人齁甜。这个是我最期待的一个流心提拉米苏，你可以看它这个顶是在流的，哇，流出来了。但这个提拉米苏说实话没有我想象中那么惊艳。奶油鸡肉什么培根意面。
一收可能会浪费。灵魂的杂交家。今天的必胜可实现龙虾和鸡翅双吃啊，朋友们！然后现在还在陆陆续续的上菜，目前桌上这些东西就是我们后来可以慢慢爽吃的东西了。接下来干这30个大鸡翅，你们这玩意真得趁热吃。感觉这有32只吗？哎，懒得数，等会儿他们会帮我数的。然后这个冰淇淋快要化了，我赶紧吃这个。然后这个是肋眼牛排，我以为它的肋眼会比那个菲力好一点，但是感觉也是差不多的和牛。我还点了2份，好痛苦啊，都冷掉了，而且。这个牛排能再帮我热一下吗？包括那一块帮我一起烤。牛老师半小时的辛勤劳作，然后让我们半分钟把它消灭，嘿嘿嘿嘿嘿。我这是一开始点的土豆泥色拉，到现在才吃。然后我让他们把这个牛排重新热了一下，因为刚冷的不好吃，算出热的也没有很好吃。这有点老过头了啊！点了的话尽量趁早吃，冷了更难吃啊，热了也不一定好吃。把它配菜里的土豆加到这个奶油汤里面来喝，把这个奶油蘑菇汤给加进去吃吧。先让牛肉帮我统计一下，我一共吃了单点的总价是多少，然后来看看今天到底回了多少本，然后顺便让他帮我把这些炸食小吃都又热了一遍，因为冷了实在不好吃。他这边其实服务还是蛮人性化的，你如果要求的话，他会帮你热。好吃。然后这是之前剩下的披萨汇总，我现在已经1000%的确定了，因为我买过速冻的品质，然后跟堂食那种现烤的是完全不一样的面包体。这种微波的底下有一层非常脆、非常油的底，中间的话就是类似于像面包的那种系统，它居然给你用那种速冻的品质，这不是现烤的，半成品。对的，就是冰冻的那种，这点让我非常生气。加上牛牛把他的那个给我的4份小龙虾算上的话，按他这个菜单上的原价来算，我应该是吃了这个数啊，2315块2毛6。这个投资可少补了1分。所以我感觉肯定是会本了，这没话说。不过它这个其实按它的原价来说的话，它的价格是标有提高的，像2个鸡翅就卖你19块，这个说实话有点贵，我感觉。这是我第一次加的那个榴莲披萨呢。上面是有放2小坨榴莲果肉的，好歹它用的是真的榴莲，只不过这个薄底它太薄了，以后就有点偏干偏硬了。这个几乎已经变成一整块饼干了，还有这个鱿鱼圈儿。还有这个盘塔，其实我根本不是很想吃。我之前看过视频里面人家吃这个不是很好吃，但是为了滚一遍菜单，我还是点了。它跟普通那种酥皮蛋挞不一样，它是有点像饼干的那种塔体。它里面是那种厚乳酪的夹心的。还有4块这个炙烤肥牛和炙烤蘑菇，还有2只凤尾虾。还有一个水果沙拉，其实就是鲜切水果，不甜。哇，这个红心火龙果，我第一次吃到这么酸的红心火龙果。然后这4份冰淇淋都已经基本上扬掉了，它这个冰淇淋奶含量特别低，画出来都是一滩水，非常低质量的冰淇淋，不甜。现在我们就剩下这3份蛋糕没吃了。现在这个桌上只剩下一堆水了，把水清的差不多就可以离场了。
总算是体验到了，也算是了却了我一个心愿。但是你要问我这个值不值，这个见仁见智啊。对于我来说，毕竟畅吃鸡中翅是我小时候的一个梦想，再加上这个龙虾也爽吃，味道虽然不是像现烧的那么有味，但是它的个头绝对说是精品，哎，非常大。吃一次我真的不后悔，但是你要说我下次会不会来啊？如果说下次还要来的话，这个鸡翅首先肯定会大力冲一下的。然后其他的你说我有什么推荐菜的话，还真没有太多。首先这一页的牛排、披萨、饮料，我真的没有推荐的。饮料它兑水都比较多，披萨它居然直接给我用速冻披萨，牛排也全都是和牛。面饭类的后面再复点以后就觉得其实挺一般的。小食我就推荐香香鸡和鸡翅和马小。甜品的话就是那个抹茶雪玉，我觉得还可以。从整张菜单上来看，推荐的只有3个东西：香香鸡、鸡翅和抹茶雪玉。所以说你要说值不值，大家心里都有数啊。正常的胃口来说，你178你可以吃的非常的爽，就单点这个鸡翅吧，你都能吃饱了，对吧？所以我其实不建议大家来吃，你要非要来吃，你就正常来单点就好了。有时候他们线上有一些优惠什么的，其实力度也挺大的，没有必要自助啊，真没有必要自助。牛牛感觉怎么样？没事别来吃比那我们是11点半开始吃，现在已经3点45分了，他都没有来赶过我们，因为他正常的点单时间就是1个半小时，后面你只要不浪费，你就是可以一直吃下去，吃到你吃完为止再离场就可以了。不过他们真的服务真的还是非常不错，你要加热他也会帮你加热，然后收盘子也很及时。明年来不来再说吧，看他菜单怎么说吧。我希望他不要再涨价了，这个178我觉得绝大多数人是接受不了的。明年变成182。我谢谢再见告辞。那大家看了这期视频，会不会对必胜客自助有什么新的想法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。那这顿饭又都是您捏捏，下顿再见啦，拜拜。